小米空调的负责人真的是个天才，为什么呢？从贴牌代工到干到线上第2，年出货量1000万，仅仅用了8年时间不到，是米家产品线中最亮眼的存在。所以为什么米家空调能成功，以及我为什么说它的产品经理是个天才呢？首先最基础的就是用料扎实，这也是小米最不容易犯错的地方。压缩机、换热器等等配置，它不一定是同价位中最顶的，但一定能排到前3。这就和手机的芯片、屏幕一样，什么双排铜管、海力双转子压缩机等等，行业好的方案它都能搞来。你们可以看看各大家电部的拆机视频，就是很强。最近正好兴起这个铝换铜，那希望小米不要突然打我的脸。那产品素质 OK， 那接下来就是神奇的操作了。第一，最朴素但有用的名字。那这个是2019年市面上主流的空调产品的名称，请从中挑选出你中意的空调型号。我猜大部分人看了都一头雾水，犹如让直男在一堆口红色号中选出最好看的那个一样。在传统企业傲慢且不讲人话，然后负责人过分高估村口 Mary 和 Tony 起名字的水平的时候，小米带着聚省电来了。这种直接写明产品卖点且有很强记忆点的名字，就如同你被困在无尽的沙漠中，即将脱水而亡之际，出现了一瓶矿泉水。这个时候你真的不会去考虑可乐、雪碧、果汁、奶茶哪个好喝，解渴才是王道。我猜这个命名大概率是雷士手笔。然而截止到今天，你能看到小米非常精简但几乎完美的 SKU 布局。打开小米空调详情页，你能看到聚省电、聚省电 Pro、健康风、舒适风、双出风 Pro， 然后就没了。这就是顶级的产品布局。顾名思义，聚省电就是聚省电，不需要任何的中译中，你说给没有接过9年义务教育的老人，他也能瞬间 get 到这个聚省电的意思。而众所周知，预算不高的人是很在意电费的，在买东西时先追求的就是基础功能。那什么是好的空调呢？又凉快又省电的就是好空调，也就是聚省电。而如果你预算宽松，那电费就相对没那么敏感了。那追求的是什么呢？健康舒适。那这健康舒适不就来了吗？健康风就是新风空调。那这里要吐槽一句啊，新风空调的安装真的特别差，我家这个新风空调就说呢很有问题，那么后期呢就完全不用新风功能了。那舒适风那就是上出风，而更顶级的就是双出风。所以在今天你再去看各家空调的命名，好像很多人都知道说人话了。小米空调的 SKU 很少，但个个都算是精品，可以大幅缩减你买空调的理解难度。那么堆料、改名字、缩减 SKU 好像也没什么难的，对于大厂来说分分钟就会搞定。小米空调也不过如此嘛。那接下来我们再分析一下销售的小米空调的部分型号，你就能理解为什么设计师是鬼才了。那就是产品经理是用空调的，而不仅仅是造空调的。它可以精准的切中用户需求，它不是住着全屋已经做了5横系统的大别墅，日常可能都没有用过家庭空调的人。他的团队是真的有人住在小户型房子里，那装空调需要考虑空间、层高等等这些朴素问题的人。那举几个例子啊，第一个3匹大挂机，就我不知道看视频的对于客厅空调有什么认知？是不是大部分人潜意识里都觉得客厅空调就应该是一个柜机，大大的一坨靠在墙边，占着半个平方的位置？是这种认知的可以弹幕里发个1。那咱就是说，有没有可能这种认知10有8九是错的？如果你真正研究过空调，那么挂机相比于柜机是有很多优势的。尤其是现在很多人房子只有89平米，挂机就可以解放出来将近1个平米的位置，放在北上深杭那就是大几万啊。我在买我客厅空调的时候就看过高功率的挂机空调，那结果就是当时市面上只有日系的30、富士通、东芝等等才有大3匹挂机，并且价格极高，或者呢是国产的3线品牌。那最后我被迫选了柜机，然后没出3个月，小米就发布了它的第一款3匹挂机，然后很快呀，我就感觉出现了很多国产大品牌的3匹大挂机了。米家上出风空调 Pro， 那借用余承东的话这就是有商想得到却做不出来的产品。常规的空调出风口在空调下部，但这个空调直接把空调出风口做到了顶部。那你以为这就是简单的换了位置吗？其实它利用的是康达效应啊，流体在流经突出的固体表面时会倾向于附着，并沿着该表面流动。那真的是用科学在解决问题啊，理科生狂喜。那简单的创新却可以带来巨大的收益。
你说友商想不懂这个东西吗？那这是小学生都会提到的东西啊，更多的是他们的思维已经僵化，被传统空调的形态限制了想象的空间。那另外，所谓技术不够，邪修来凑，传统空调大厂有多年的行业经验，有大量的数据积累，这就是他们的护城河。那我说这个，很多人可能就不屑了，觉得我怎么就舔上了呢？这个我要现身说法，我一直不太喜欢格力，感觉他们家性价比低。然后我给我家的亲戚推荐了华凌神机 N8H1E， 那这个机器非常传奇，你可以理解为2011年的时候1999的小米1，但是是三星出的。结果我亲戚用了一段时间啊，第二台空调转头就买了3000块的格力线下款。那他说呢，就是舒服，不冷也不热，说不出哪里好，但哪都好。所以你确实可以嘲笑大厂的性价比低，但真的不要觉得他们的体验就很差。那话说回来啊，小米从第一台空调就可以接入米家了，那也就是空调各种运转信息、故障情况等等，小米几乎都是知道的。那这个就帮助小米研发累积了数据，也就可以不断的 OTA 更新算法。在未来，这种拿着底层数据做研发的路子只会走得更宽。最后，看似不重要，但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那就是颜值。这个最早的米家互联网空调的外观，你会打几分呢？8年前的设计啊，放到现在依然不过时。我敢说，你现在看一下大厂出的空调，颜值上很可能还没有超过初代的米家空调。我相信很多人买米家的空调，可能就是始于颜值，忠于体验。那么到现在，你觉得小米的空调能有今天的成就，到底是靠颜值、产品定位、营销，还是靠董大姐呢？又或者说，你有什么想法呢？